土地公，快点出来！你给我出来！我不是来了吗？干嘛大呼小叫的？要怎么样才可以救大种啊？人的生死早有定数，天条规定改不了的。哎呀，大种这次枉死，我无论如何都要救他，快点帮我想想办法。枉死一定是下地狱，阎罗王这个人没得商量。不过什么？入枉死城之前，有一段是邪神黑罗刹的地盘，他是专收孤魂野鬼的，到了他的手上就永不得超生。不过他是可以商量的哦。哎呀，快点带我下去见见他。哎呀，我只是一个小神，没有资格下去，不像你有金身护着，上上下下都没问题。我马上把金身拿回来。哎，千万不可以拿金身来开玩笑啊！不行也得行。降龙为了感化小玉，舍命将他救下，还劝他换个正当职业，以卖豆腐为生。小玉表面听劝从良，实则是把卖豆腐变成了新的皮肉生意，这也是他九世轮回里刻在骨子里的生存逻辑。降龙这才明白，小玉不是不听劝，而是用错了方法。降龙恍然大悟，他似乎找到了度化两人的方法。这天晚上，小玉进入梦乡，在梦里他见到了自己的心上人降龙。降龙将他手中的毛毛虫化作蝴蝶，他想告诉小玉，既然毛虫可以变蝴蝶，那么鸡一样可以做凤凰。忽然一盆冷水浇下来，惊醒了小玉。原来这一切都是降龙故意为他托梦，只为让他相信自己真的可以改变。而另一边，九世恶人元霸天的幕后黑手，正是地狱中的第一恶鬼黑罗刹，他也是本片的终极反派。元霸天并非天生恶人，而是将自己的良心与灵魂献祭给了黑罗刹，沦为恶鬼在人间的傀儡与爪牙。为了度化小玉和九世乞丐大种，降龙带着大种来到怡香院，骗他说小玉正在上面等他的意中人朱大长。降龙扇子一挥，直接将大种变成了一个风度翩翩的美男子，还给他几块金子作为消费之用。临走前，降龙再三叮嘱出更时一定要走，要不然黄金变狗屎，自己也会恢复原来的样貌。大种第一次体会有钱人的快乐。有没有相熟的姑娘啊？小玉，她的大姨妈来了。哎呀，她的大姨妈刚走啊，不过她住在这儿不接客的呀。哎呀，不要紧，她偶尔客串一下，你跟我来吧。当小玉知道是乞丐大种，非但没有嫌弃，反而真心与他说笑谈心。就在这时，元霸天也来到怡香院，降龙决定一并收拾这个恶人。他将手中的扇子抛入空中，扇子化作一盏莲花灯，少林达摩祖师瞬间上身，他自信一盏灯的时间足以收服元霸天。降龙手持藤条狠狠抽打在元霸天的身上，可这点疼痛对献祭了灵魂的恶人毫无作用。元霸天拿出自己的大刀应对，随后两人展开激烈的厮杀。在黑罗刹的加持下，元霸天功力大增，竟然与降龙打得有来有回。降龙掰断了元霸天的大刀，为了尽快制服元霸天，降龙决定以暴制暴。认输了吧，叫你当和尚又不叫你去死，马上乖乖跟我回去。你真是冥顽不灵。算了，不做和尚好了，总之不能杀人，行不行啊？元霸天被打得口吐鲜血，却依旧宁死不屈。一时间，降龙竟分不清眼前的元霸天是人还是毫无人性的禽兽。元霸天趁机掏出匕首，狠狠刺入降龙的体内。若不是达摩祖师附身，降龙早已当场毙命。忍无可忍的降龙动了杀心，可最后一刻终究不忍下手。眼看宝莲灯即将熄灭，他急忙呼喊大种时间已到。降龙的法术瞬间消失，降龙恢复济公的模样。而房间里，大种与小玉磨了一个晚上的豆浆，却满心欢喜。不然大种变回原本乞丐的样子。可是小玉没有半分嫌弃。元霸天见到大种将他痛扁一顿，小玉奋不顾身上前护住他，还声称他是自己的男朋友。这一举动彻底激怒了元霸天。元霸天把小玉吊起来，当着大种的面狠狠羞辱和折磨。小玉就像是大种心里的一束光，如今这束光正在被摧残，甚至是消失。这份痛苦比扎在自己身上还要痛。终于，大种被彻底击垮，他选择不再隐忍，他拿起凳子，发起了人生中的第一次反抗。他的绝情以死亡为代价，但正是因为这份向死而生的决绝，才让他的人格得到了永恒的升华。他不再是九世轮回的奴隶，而是为尊严与爱而战的英雄。紧接着，法术消失的降龙被元霸天强制睁开眼睛，眼睁睁看着小玉被活活摧残。绝望之下，降龙找到土地公，想要救回枉死的大种。土地公表示，人的生死自有定数，阎罗王这个人没得商量。不过入枉死城之前要经过邪神黑罗刹的地盘，他专门收孤魂野鬼，到了他手里就永世不得超生。
不过他是可以商量的。哎呀，快点带我下去见见他！哎呀，我只是一个小神，没有资格下去，不像你有金身护着，上上下下都没问题。我马上把金身拿回来。哎，千万不可以拿金身来开玩笑啊！不行也得行。